印度的总理莫迪在联合国的气候峰会上承诺，印度将会在2070年达成减碳的目标。不过印度庆祝排灯节，新德里的民众晚上狂放烟火，也导致了严重的空污，超标了 WHO 的标准15倍。印度新德里的天空灰蒙蒙一片，建筑物的轮廓难以辨认，大片的雾霾弥漫整条街道，驾驶都几乎看不到前方道路了。然而印度的民众不甩政府的鞭炮禁令，彻夜放鞭炮庆祝排灯节，结果隔天早上新德里的空气品质十分的糟糕，多个地区 PM2.5 的平均值超过400，最高啊达到了451，是比 WHO 的标准高出了15倍以上，达到有害的水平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